李诞甄子丹吐槽大会后，甄子丹坦言这是我最想动手的一次。第二期宇宙无敌甄子丹与梁伟、向佐、杨紫、张伟丽等人加盟，未出现在首期的李诞终于在网友的千呼万唤下回归第二期。都说习武之人拳脚厉害，但是不善于嘴上功夫，但是从甄子丹在吐槽大会上的表现来看，甄子丹不仅拳脚厉害，而且嘴上功夫也不赖。甄子丹穿着一件颜色很鲜艳的皮衣录制吐槽大会，给人的感觉精气神非常不错。甄子丹登台以后就开始吐槽李诞，甄子丹是先礼后兵，先是称呼李诞为李老师，而且还夸李诞是一位文化人。甄子丹还告诉李诞，是导演组告诉自己讲这种笑话，李诞会很生气。李诞听完甄子丹的吐槽以后仰天长笑，李诞的仰天长笑包含了咆哮和微笑。甄子丹还反问李诞，你难受吗？李诞很淡定地回答，王建国，我要杀了你。可想而知李诞的内心有多么的愤怒。